牧师、师母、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我是第一牧区的人双，然后很高兴我今天能够上台为我招待的服事来做见证。好，那个教会有各式各样的服事，相信大家上周有收到那个一些服事确认表。那如果还没确定的，一些你们小组的弟兄姐妹还没确定，请留给我们招待一个空间，能够看看听我的见证，看他们愿不愿意再加一项招待。好，那教会有各式各样的服事，然后我自己认为招待这项服事是我觉得最能够操练并且训练自己运用在职场还有生活当中的。那首先呢，招待是代表我们教会地线的人员，无论我们今天心情是好是坏，然后我们都要用最佳的态度来面对迎接每一个来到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然后就像我们在职场里面，然后我们也需要面对一些我们的同事、我们的客户，我们也需要用最佳的态度来面对他们。招待呢，还有一项非常重要的工作，就是代位。那代位其实有很多 mega， 然后例如呢，我们为了叫聚会的品质，我们要先把前面的位置优先塞满，所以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被我勉强带到前面来，然后对，我们就需要把前面位置先塞满。然后有些弟兄们个子比较高的，我也会帮你们安排在侧边的位置，为了避免影响后方的视野。然后对于一些年长者或者是行动不便的，那我要帮他们安排在最容易出入的位置当中。然后所以其实代位是有很多一些原则的，然后招待也会面临到很多弟兄姐妹们，然后他们可能会对于一些位置心有所属，所以其实会增加我们一些代位的挑战。然后这样的经验呢，就好像我们在职场里面，我们也会面临到主管会给我们一些任务，然后有时候执行下去，你就会面临到执行的一些现实面的考量。然后这些在教会的训练就会给我很大的帮助，因为我能够学习把握在大原则的前提之下，然后灵巧的找到方法完成这个任务。此外呢，招待在繁忙的大堂当中，尤其是特别的主日，例如是圣诞主日啦，还有接下来迎接的母亲节、父亲节主日啦，然后还有我们十二月份幸福 Best 要迎接 Best 回来的欢庆主日啦，其实我们必须要在这些一些特别的主日当中，会有一些很突发的状况，我需要在这当中做出很迅速的决定，然后并且指导招待人员跟我一起完成。然后这样的训练呢，让我在生活当中、在工作当中，我能够更勇敢的应对挑战，从中培养领导的能力。招待呢，需要跟不同的背景、不同的个性配搭。我需要自己像水一样能够容纳各式各样的容器里面，我需要学习尊重跟包容不同的人给我的不同意见。因此如果大家需要这样的能力，赶快来招待哦。然后你如果想要认识更多弟兄姐妹们，招待可以认识所有的弟兄姐妹，像我都认识每一个那个夫妻党啦，然后兄妹党啦，吼朋友党啊，我都认识。对，所以如果你们需要认识更多弟兄姐妹，欢迎你们来招待。然后最后我要透过牧师常说的，不是神需要我们的服事，而是我们自己需要服事。然后我想到呢，就是在疫情刚接近尾声的时候，招待是第一批要被召回到教会实体聚会的人。然后说实在的，我已经在线上聚会很久了，然后天然的人就很体贴肉体嘛，大家应该知道。然后所以其实那时候呢，我其实有一点不想走出这么舒适的
那个舒适圈。但是呢，就像牧师说的，是我需要这个服事，帮助我把软弱的我那时候拉出来。透过招待呢，让我更加认识自己，培养我的服务跟谦卑的心。招待服事不仅是一个服事的行动，更是一个见证的机会。在这个角色当中，我有机会把爱跟关怀给别人，让他们感受到神的爱和温暖。因此我呼召更多的弟兄姐妹们加入招待的团队，让我们一起承担这份美好的使命，在服事当中经历神的美好。谢谢大家。